吃素的心是快乐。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八，世间宝，历代古今传。珊瑚琥珀银丝线，砗磲玛瑙连珠串。几孤长者舍其缘，金轮王说法，永正龙宫殿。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入忏。公文：诸佛世尊，现八相之成道，如月悬于太虚。善事如来是八种之化仪，四语瞻于沙界，四身七趣尽升天，八部龙神咸恭敬，八万大士悉住宣扬，八大菩萨皆恒卫护，八十得八吉祥，八戒具八功德，神机妙用，普应群情，唯愿垂慈，证明佛事。上来奉为求忏众等，起见慈悲道场忏法，兹当第八卷，入坛缘起，如法修持，弹性转加精进，兹留如法熏修，如焚戒定慧香，平插曼陀罗花，灯燃玉树，果现金盘，头诚百拜于金融，恳切一心于宝地，承入多生之罪垢，消除累世之牵由，切念求忏众等，自从有事以至今生，被八正而向八邪，引起参天荆棘，寻八贪而迷八解，恒生遍界空花，为八世之所缘，随八风之所转，皆八垢之易染，恐八难以难逃。今则悔过无门，门心有愧，修片善于一乘教内，报寸诚于诸佛像前，人发怒于罪愆，乃披尘而悔过，因念如斯，情当何事？恭叩红慈，明勋加倍，刹尘心念可数之，大海中水可饮尽，虚空可量风可系，无能尽说佛功德。祈愿慈悲道场忏法，一心归命三世诸佛，南无过去毗婆尸佛，南无湿气佛，南无毗舍浮佛，南无拘留孙佛，南无拘那含牟尼佛，南无迦摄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当来弥勒尊佛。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八，奉为阿修罗道一切善神礼佛第十七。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阿修罗王，一切阿修罗各级眷属，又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聪明正直天地虚空诸善八恶守护持咒八部神王八部神将，
乃至若内若外，若近若远，东西南北，四维上下，遍空法界，有大神足力，有大威德力，如是十方八部神王、八部神将，各集眷属，归命尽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宝明佛，南无众清净佛，南无无边明佛，南无不虚光佛，南无圣天佛，南无智王佛，南无金刚众佛，南无善障佛，南无见慈佛，南无华国佛，南无法义佛，南无风行佛，南无善思明佛，南无多明佛，南无密众佛，南无功德守佛，南无利益佛，南无无惧佛，南无监观佛，南无住法佛，南无诸足佛，南无解脱得佛，南无妙身佛，南无善意佛，南无普德佛，南无光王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护护。愿阿修罗王、一切阿修罗各级眷属，又愿聪明正直、天地虚空、诸善拔恶、守护持咒、八部神王、八部神将各级眷属，解脱课程清净圆障，发起大乘修无碍道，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遍六通如意自在，恒以慈悲救护众生，行菩萨道，入佛智慧，度金刚心，成等正觉。奉为龙王礼佛第十八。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不思议龙王、妙化龙王、头化提龙王、五方龙王、天龙王、地龙王、山龙王、海龙王、日宫龙王、月宫龙王、星宫龙王、岁时龙王、青海龙王、护行命龙王、护众生龙王，乃至十方，若内若外，若近若远，东西南北，四维上下，遍空法界，有大神足力，有大威德力，如是一切龙王、一切龙神各级眷属，归命尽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妙智佛，南无梵财佛，南无石英佛，南无正智佛，南无利德佛，南无狮子意佛，南无华相佛，南无智积佛，南无华齿佛，南无功德藏佛，南无明宝佛，南无稀有明佛，南无上界佛，南无无畏佛，南无日明佛，南无梵寿佛，南无一切天佛，南无乐智佛，南无宝天佛，南无诸藏佛，南无德流布佛，南无智王佛，南无无福佛，南无坚法佛，南无天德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愿诸龙王各级眷属增辉光明，神力自在，以无相解断除缘障，永离恶趣，长生净土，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无碍变、六神通力随心自在，以慈悲心整接一切
妙行庄严过法云地，入金刚心成等正觉。奉为魔王礼佛第十九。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大魔王五帝大魔乃至东西南北四维上下尽虚空界一切魔王各级眷属，归命敬礼一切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梵牟尼佛，南无安详行佛，南无勤精进佛，南无焰坚佛，南无大威德佛，南无瞻伯华佛，南无欢喜佛，南无善众佛，南无地床佛，南无大爱佛，南无须曼瑟佛，南无众妙佛，南无可乐佛，南无善定义佛，南无牛王佛，南无妙毕佛，南无大居佛，南无满愿佛，南无德光佛，南无宝音佛，南无金刚君佛，南无富贵佛，南无势利行佛，南无狮子利佛，南无净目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护护。愿大魔王五帝大魔一切魔王各级眷属，无始以来至于今日，一切缘障皆得清净，一切罪业皆得消灭，一切众苦皆得解脱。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得现前，四无碍智六神通力如意自在，行菩萨道不修不习，先度众生然后作佛。奉为国王人道礼佛第二十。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以德，奉为诸天诸仙龙神八部礼佛敬。此因奉为人道一切人王礼佛报恩，又为父母师长一切人民何以故耳？若无国王，一切众生无所依附，犹有王故，一切得住。行国王地，饮国王水，诸于利益不可据说。大众一个起报恩心。今言若能一日一夜六十人苦为于利益奉报恩者，应当发起如是等心，习行慈悲，以是愿力念报国王复道之恩，念报施主共益之恩，念报父母养育之恩，念报师长训诲之恩，念报如来嫉妒之恩。若能日心常念不绝者，如是等人得入道极。今日道场同业大众诸佛大圣慈恩开佑，殷勤如此令知恩报恩。我等今日既仰赖国王于末世中兴显佛法，种种供养不惜财宝，率土成名望风归附，又令出家之人安心向道，行住坐卧出无流难，凡百不遇回讲以善，皆愿我等速出生死，阐无量法门，开人天正路。而国王有如此恩德，岂得不人人礼佛奉报？相与至心等一痛切，奉为国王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迦摄佛，南无净义佛，南无支次第佛，南无猛威德佛，南无大光明佛，南无日光耀佛，南无净藏佛，南无分别威佛，南无无损佛，南无密日佛。
南无月光佛，南无持名佛，南无善即行佛，南无不动佛，南无大请佛，南无得法佛，南无庄严王佛，南无高出佛，南无燕翅佛，南无华德佛，南无宝严佛，南无上善佛，南无宝上佛，南无立慧佛，南无严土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归命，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仰愿当今皇帝圣体康裕，天威正远，地基永固，慧命无穷，慈瞻无际，有事归心，菩萨圣化，天人赞扬，四等六度日夜增明，四无碍变，要说无尽，得八自在，具六神通，三昧总持，意念现前，慈悲即是，恩遍六道，万行早圆，速登正觉。奉为诸王王子礼佛第二十一。今日道场同业大众，重复至诚，五体投地。奉为皇太子殿下、诸王百官、各级眷属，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海德佛，南无梵相佛，南无月盖佛，南无多焰佛，南无维兰王佛，南无智称佛，南无觉想佛，南无功德光佛，南无身流不佛，南无满月佛，南无华光佛，南无善戒佛，南无灯王佛，南无电光佛，南无光王佛，南无光明佛，南无具足赞佛，南无华藏佛，南无浮沙佛，南无身端严佛，南无净意佛，南无威猛君佛，南无福威德佛，南无力行佛，南无罗侯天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护护。愿皇太子殿下、诸王百官、各级眷属，身心安乐，妙算无穷，行大乘道，入佛智慧，被四弘誓，不舍一切，四等六度常得现前，六通三达，善事根性，具二庄严，神力自在，行如来慈，摄化六道。奉为父母礼佛第二十二。今日道场同业大众，赐父殷虚，思念父母养育之恩，怀抱如哺，爱众情深，宁自为身，安立其子，至年长大，训以仁礼，习长求师，愿通经义，时刻不忘，气急人流，所当恭己，不吝家宝，念生律节，有意成病，卧不安息，常忆其子。天下恩重，事实无二，所以佛言，天下之恩，莫过父母。夫舍家人，未能得道，唯勤学业，为善莫废，积德不止，必能感报劬劳之恩。相与至心，等宜痛切，五体投地。各自奉为有事神以来，至于今日，今生父母，历劫亲缘，一切眷属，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智聚佛，南无调御佛，南无如王佛，南无华相佛，南无罗侯罗佛，南无大药佛，南无素王佛，南无药王佛，
南无得首佛，南无得叉迦佛，南无流布王佛，南无日光佛，南无法藏佛，南无妙义佛，南无得主佛，南无金刚众佛，南无慧顶佛，南无善住佛，南无异行佛，南无梵音佛，南无狮子佛，南无雷音佛，南无通向佛，南无安稳佛，南无慧龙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同加摄受。愿父母亲缘各级眷属，从今日去至于菩提，一切罪障皆得除灭，一切众苦毕竟解脱，结习烦恼永得清净，常慈四去自在往生，勤使诸佛现前受记，四无量心六波罗蜜常不离行，四无碍智六神通力如意自在，得佛实力向好延伸，同坐道场成等正觉。奉为过去父母礼佛第23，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其中若有父母少变孤辈，难可再遇，空想悠然，即未得神通天眼，不知父母舍报神事，更深何道？唯当尽摄福利，追而报恩，为善不止，功成必至。今言为亡人作福，如享远人。若生人天，增益功德；若处三途，或在八难，永离众苦。生若执佛，受正法教，即得超悟。其是父母历劫亲缘，又为悉除，同得解脱，是为智者至慈至孝，最上报恩。相与今日，应当悲泣，追怀懊恼，呜呼梗痛，五体投地。奉为过去父母历劫亲缘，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梵王佛，南无牛王佛，南无利陀木佛，南无龙德佛，南无石相佛，南无庄严佛，南无不墨音佛，南无华德佛，南无英德佛，南无狮子佛，南无庄严慈佛，南无永智佛，南无花基佛，南无花开佛，南无力行佛，南无德基佛，南无上行色佛，南无明耀佛，南无月灯佛，南无威德王佛，南无菩提王佛，南无无尽佛，南无菩提眼佛，南无神充满佛，南无慧果佛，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救护整皆。愿过去父母历劫眷属，从今日去至于道场，一切罪缘皆得消遣，一切苦果永得除灭，烦恼结业毕竟清净，断三障缘，除五部位，行菩萨道，广化一切，八节洗心，四弘被悟，面奉慈言，慈诚妙旨，不起本处，尽诸有漏，随念逍遥，遍诸佛土，行愿早成，速登正觉。佛法浩瀚无涯，读诵大圣经典，既能开发智慧，更丰富生命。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护持账号19658482，19658482，
户名中华印经协会。陀罗尼是梵语，意思为总持，也就是对佛法能一持不忘，善加思维与实践，且由意陀罗尼能得知无量陀罗尼，因此称总持。又因为具陀罗尼者，即能掌持善法，能遮除恶法，因此又称为能持能遮。陀罗尼分为四类：一、法陀罗尼，对佛的教法闻持不忘，又称为闻陀罗尼；二、意陀罗尼，对诸法的义理总持不失；三、咒陀罗尼，菩萨因禅定之力而以咒为相应众生除种种灾患；四、忍陀罗尼，菩萨凭着真实的智慧，不随世间价值而转，能安住法的实相而不忘失。在《无量义经》中说，以陀罗尼无碍辩才，请佛转法轮，随顺能转。菩萨因具足以上四种陀罗尼，因而辩才无碍，在面对心性各异的众生时，能契合法义而应机说法，是度众时的善妙方便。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生命电视，让世界亮起来。